季总算过去。来到成都数日，这里的气候非常宜人，不冷不热，不焦灼，不燥热，没有寒风刺骨，如同沐浴在春天温暖的阳光里。这里的人热情好客，待人彬彬有礼，不刻薄。无论是问路、购物、乘坐公共交通，大家都很耐心和友好，这使我温馨温暖。的确，成都是一座来了就不想走的城市。感谢你，让我在这里有家的感觉。从小到大一直在自己的城市过年，从去年自驾开始，我就选择了在异地过年，想体验一下不同城市的年味。今年是疫情侵入人类生活的第二年，我们在国家全面严控防御疫情的形势下，迎来了一年一度的我们国人最喜欢最重视的传统节日春节。国家号召提倡在外地工作、学习、旅游等人员非必要回家，非必要出行，最好就地过年。因此木兰决定响应国家号召，就地在成都过年，一是配合防疫指挥工作，二是也感受一下在异地成都过年的不同年味儿。